好，我們接下來關心何庭波放大絕了。這一次呢，我們先前談了非常多有關於華為的濤定律，但是當時都是理論，今天已經成型了。因為呢，來自於華為的濤定律有一個論文 V2 進化，說有一個實測的數據正式的曝光了。那麼等一下我們也會來關心到是華為的新晶片這一款麒麟2026，性能已經爆衝，而且功耗還是降低的。難道艾斯摩爾的 EUV 神話會徹底崩塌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過去50年來，我們知道這個全球半導體都在遵守的是摩爾定律。大家非常在意的事情就是這個電晶體要越塞越多，而且呢，這個先進製程要這個往更先進的方向去走。從28奈米一直進化到現在，我們在談不管是3奈米、2奈米等等，好像誰掌握先進製程就掌握科技主導權。但是華為呢，我們今天要特別聊的這個濤定律，當然是已經徹底的改寫了這一切的規則，並且呢，美國先前卡關中國大陸的 EUV 設備，現在華為也說，也沒關係了，反正我們有一個濤定律的技術。好，最新勁爆的消息要帶觀眾朋友來看到，就是在7月4號這一天了，華為半導體的業務這一位是他們的業務總裁何庭波，正式的發表了這個濤定律 V2 的一個論文，這個當中為什麼這麼重要呢？因為它不再只是一個濤定律的概念而已，它首次公開就是實際的一個工程細節。好，什麼細節呢？就是它是一個邏輯折疊的技術哦。華為過去呢，我們知道這個摩爾定律的概念就是在有限的土地上把這個城市蓋得非常高，但是新的這個概念呢，就是新思路是把城市往空中來做發展，也就是透過一個3D 的架構，把原本平面的電路變成折疊起來，提高整個空間的利用率，這是華為所發展出來的。所以過去美國跟台灣不斷的在追求在奈米先進製程上面要一決高下，現在直接轉成從先進製程轉為這個架構，我們剛剛提了嘛，架構的這個競爭當中。所以我們立刻來看到實際運用在晶片上面，對於性能有什麼樣子的提升呢？把華為最新的這個麒麟2026，接下來會使用的是邏輯折疊技術的這一款晶片，跟它上一代的麒麟9030 Pro 晶片做相比，有3個它的大優勢，包括電晶體的密度大幅提升了55%，CPU 的核心頻率提升13%，重點是功耗還降低了大約40%。那麼也來看到這個濤定律 V2 的幾項關鍵技術，等一下我們也請來賓幫我們就細節做一個比較詳盡的解析哦，包括它最得意的就是它的3D 的堆疊技術，然後也有使用混合的鏈合技術，更細緻的晶片設計跟導入了 AI 來幫助晶片做設計。那這一次華為的濤定律 V2 奈米戰進入到架構戰，是不是也代表說從理論走向實作的驗證呢？那上次哥怎麼看？好，這一次這個濤定律的 V2 它在中研院他們的中科院發布所以它不是過去在這個所謂產品發布會上是個商業性的，所以它不止，所以它意思表示在商業性當中，同時兼顧了這個所謂的學術性。那我們看了這個部分的內容，還有我們現在看這幾天當中評價，基本上簡單講就是它把整個作為華為相關的這個晶片，它強調的是它的這種時間的縮放就把控制時間每一個迭代繼續生產推出新晶片的部分的時間變成是可以計算跟現前過去以台積電或西方國家的過去傳統的這個最新的晶片技術，它是一個幾何，它是一個空間，就是不斷的縮小，摩爾定律是不太一樣的。而這裡產生的部分呢，就變成可驗證。簡單講，我就有幾個4大特色。現在濤定律 V2 裡頭，首先第一個是對於華為晶片，他們自己本身有個邏輯架構的晶片設計，變成是可以驗證，甚至可以推算，甚至可以預期。這裡頭它特別厲害的地方，我認為大家都效能都會增加嘛，比如它增加13%。可是呢，華為的這個濤定律的晶片，未來它主要是能耗，它的部分能源可以節省，省到再去掉，省到40%以上。每一代的晶片都省，每一代的晶片都省，這個還是很嚇人的。除此之外呢，華為自己本身的這種所謂3D 的這個架構堆疊，好，講到這裡頭，現在全世界的晶片都在堆疊。包括台積電宣布的這個 SOIC 的 SOIC 技術也都是堆疊，大家都在堆疊，然後只說台積電現在來講3奈米、2奈米，每一個都已經2奈米，2奈米再堆起來的部分，它當然更厲害了，相當厲害。可是堆起來又2奈米，它就牽扯到散熱問題。
能耗的問題，所以我們講這是台積電又厲害又得要面對問題。好，但是在華為這個晶片裡頭，它的3D 堆疊，剛剛講，因為它的能耗能夠減少，就它很獨特的這個地方。再加上華為自己本身，它現在的這個所有的運算的架構，包括晶片本身，晶片不是只有這個硬體哦，它本身裡面還是有一個軟體架構。所以像輝達的 AI 晶片就有他們自己的架構。所以華為這邊有它自己非常獨到的架構，而獨到的架構就跟歐美的輝達的、台積電的專利一點點都沒有關係，都他們自己的。好，而且這裡頭韜定律出來之後，第4個它的特色是什麼呢？它是全晶片都可以做，半導體晶片、AI 晶片，你能想象的，它全部都可以做。因為有時候一個東西你只能做特定的嘛，因為我們都知道，過去半導體晶片跟 AI 晶片其實不太一樣。過去大家都覺得，你真的華為能做 AI 晶片嗎？你现在不是要用半導體晶片嗎？就發現都可以做。所以我們現在來了解，就是說以韜定律這個 V2，基本上就是這個4大特色。是，但是這裡頭我認為最大的關鍵要值得注意的是什麼呢？我們就知道。做華為能做晶片，最近大家在討論說啊，你這樣做這晶片，難道不要用到光刻機嗎？華為宣布這個之後，我們可以看到，到目前為止，輝達都沒有評論。因為輝達的衝擊哈，我覺得可以看黃仁勳或整個輝達公司都沒有對此有正面或負面的評論。再加上在華為在宣布這個同時，前幾天我們的節目裡頭提到，華為的晶片昇騰950，特別是它的 PL 系統這一塊的部分，它要在今年下半年就要在韓國賣嘞。韓國是一個 AI 運用非常多的國家，它現在非常只有1/4輝達 H20的價格，而且還是它的1.8倍的這個效能啊，而且還它的 token 啊，它的算力各方面都還要更省，所以華為不只是，所以現在美國政府就是說，你們現在是不是艾斯摩爾是不是有賣 EV 的光刻機到中國大陸？否則華為憑什麼能夠做出這個東西？所以華為這個東西韜定律不是莫測高深，就表示了這幾年華為不只是在他們的晶片的研究走出一條跟美國、跟台積電、跟三星完全不一樣的路，完全不受他們的專利的影響。在此同時，他們自己即使用 DUV 或者其他的部分，剛剛講3D 堆疊上去的方式，也有他們自己本身的思路、自己本身的專利，而且重點是不是理論，現在都能夠做出來。剛剛講最新技術不斷的論文在發表，讓你看到說哇，原來這麼詳細。這一次公布的不只是這些概念呢，是整個路徑圖已經全部出來。對，所以我們最後要注意的部分是韜定律在華為主導中國自己本身的半導體 AI 晶片出來之後，而且他說全系列都能做，所以大家非常注意哦，這裡頭就會出現一個東西，就是我們叫做範式轉移，也就半導體 AI 晶片歷經了幾十年，在台積電在美國的這個技術艾斯摩爾，它是一個大的軟體到硬體的結構，但是華為現在在建立一個整體的結構。所以有沒有可能未來的晶片當中至少有2大系統在做，不只是拼輸贏、拼效能的一顆晶片，而是整個產業的部分發展？如果華為這個部分韜定律當中軟硬體的部分，如同他們現在所發布的一樣，那整個中國大陸的全新晶片的範式轉移、新的結構，而且這個結構是不是接下來要迎接下一代的？大家都知道，下一代的半導體晶片已經都在研發了。那華為現在都追上了舊的，新的，你覺得它有沒有可能像過去的3G、4G、5G 的系統一樣，也可能會追過呢？好，所以我們看到現在中國華為帶頭，完全在晶片領域走自己的一條路。先前我們談的都是在硬體，現在在軟體方面，華為也自己開創了一條全新的路哦。當然，現在不管是這個輝達，或許也非常的緊張，艾斯摩爾也很緊張嗎？那艦長又怎麼看這個中國大陸屬於自己的一條路？其實中國大陸這次想盡辦法這樣做，當然第一個是大家想得到的，他們被卡脖子吧，你要找另外一條路。但是其實這還是次要的，因為你卡我脖子，我們努力，我終究會突破。他是真正的看到這個晶片界已經到了一個極限了，就是那是物理的極限，你不可能無限的一直縮小嘛。現在已經到了2奈米、1.4奈米，你繼續下去希望怎麼樣？基本上已經結束了，所以他們就開始思考一個，其實我們不是說它有多小或怎麼樣。我們應該是在乎它最後的結果。我一個任務交給你，多快能夠算出來？然後他們就想，我是不是能夠用另外一個方法，能夠避開原始以前的晶片，就是比速度。那我能不能想個別的方法？他們在2018年啊，就由華為帶頭，總共投入了上萬的工程師，都是第一流工程師。在這麼長的時間，大家在研究。第一，他們在找說現在的
問題出在哪裡，你知道嗎？就好比說現在還有很多的工作者，就是 CPU， 我就有個幾千個人在這裡工作。你以為這個系統裡面這些人永遠都在工作嗎？沒有，他大部分時候是閒着。為什麼？我做這個事完畢，我要傳給這個思敏，這個路程中經常被卡到、塞到，因為有好些人在這傳來傳去，他們就發覺，大部分的 CPU 在過去的這些日子裡面，它都在等待。那我們能不能讓它等待的時間變短？如果它等待的時間變短，那我們是不是整個的效能就提高了？知道？他們就從這個方面去發展。我也說了，這麼多年來有上萬的工程師，結果他們想的一個基本的方法是這樣子：如果我們現在也有這個台灣有很多高速公路，1號、2號、3號、4號，好多，但是如果這某一條路塞到，是不是就塞到了？他們就想到，我們是不是能做一個立體的交流道，然後我這高速公路一层层疊上去？好比說我走到這裡，突然塞了，那在這裡有個交流道上去，我可能到上一層；那裡有塞，我可能到又上層。基本上他的想法就從2D 跑到3D，然後架設了很多的這種交流道，然後就疏通了它的速度。我要這個東西，我要傳到你那裡去，它很快會傳到。那以前要經過這裡擠，那裡擠堵。就現在，大部分的人都能夠在很短的時間內開始工作，這就是他做的一個最大的一個。那這個東西其實它的一個改變，就像那個我們膠片，當初的攝影的膠片轉到數位，你知道，那是一個劃時代的，一轉過去，原來的就真的是沒用了。那這個東西會不會取代原來的？我覺得還待觀察。是。好，那我們像同樣的問題，也特別請教幹哥怎麼看？我們最後1分鐘即可，謝謝幹哥。其實它這裡面還是有一些像剛才上次所講到，就是說，你如果說你一直在，它現在很簡單嘛，你本來是時間微縮，本來是幾何微縮，那你現在用成時間微縮，對不對？但問題是，如果說你往上疊，就是說折疊架構起來的話，那它一定會碰到散熱問題。對，老實講一句，散熱問題，好像不是現在的科技所能夠理解的。所以何庭波他所講的這個，其實老實講一句，國內的產業科技界曾經有給他肯定說厲害，你會想得到這個。也許真的，我跟你講，電晶體你要再怎麼說呢？你要再怎麼說，你現在已經到1.4奈米，台積電說我2028就可以做了，然後你就想想看，然後何庭波說沒關係，我2031年一定會追上台積電，可是到時候台積電可能就不止了。難道還要比1奈米還小嗎？那人類的技術到底可以發展到什麼階段？我覺得華為他自己走出來他自己的一條路，非常好。但是他有一些基本問題，因為你沒有 EUV 的情況之下，你當然沒有辦法就跟美國那個發展模式是一樣的。對，你要自己必須要建構出一條新的路來走。但是它是不是實際可行之路？其實所有的產業界都在看。不是光是只有華為在拼這個，然後台積電啊，還有三星啊等等，大家都在看，這到底這條路是可行之路嗎？如果它的功耗能夠降低41%，那它換來的代價是什麼？產業界都一定會問這個問題。所以我不認為說這個邏輯是通的，但是在實際的運行上面，能不能達到商業化的要求？不要忘記，也有人提出來，華為現在可以這樣維持它的良率，是因為國家在幫忙。千萬不要忘記這句話。一旦你跳出商業，就說你在商業競爭裡面，你沒有了國家支持之後，你要面對的是什麼？挑戰是不是更大？所以我們應該審慎的再繼續觀察下去。好，謝謝幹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